一本道日报社分分钟带你盖到科技高潮。鲁话多逊说过，人的一生有1/3的时间在睡眠中度过，而睡觉有3场：磨牙、放屁、打呼噜。其中呼噜因持久被视为3吵之首。可能大家会误以为打呼噜的人睡眠质量好，恰恰相反。专家称，打呼噜可增加多种慢性病风险，同时呼噜娃也会影响枕边人或者同居基友的睡眠。君不见网上就成片的都是怎么对付室友打呼噜的呐喊与彷徨呢？然后下拉就看到了各路江湖人士珍藏多年的防呼经验，叨叨看了下，大概有这么几种：忍无可忍就咬牙忍，敲床让他停歇会儿，然后继续忍。听歌耳不听心不烦，忍耐是优雅的美德。还有等天亮，爱就是恒久忍耐。然而德国一大叔呵呵一笑，一群凡夫俗子对于科技的力量根本一无所知。然后他就掏出了个长得普通至极的枕头 Nightronic Good Night。据说这一声 Good Night 凝聚了这个德国团队7年的心血。这个枕头其貌虽不扬，枕上却可止鼾，而且是比你枕边人揪你耳朵踹你屁股温柔多了的人性化止鼾。它的原理是这样的：人在睡眠时，虽然唇、舌、颊、颚部肌肉不再随意搭配形成各种空腔，但仍然留着一个大通道——嗓子。当咽部肌肉松弛堵塞，使得这个通道变窄变缝隙时，气流通过引起震动发生，就形成了呼噜。而 Nightronic 内部有2个传感器配合工作，即头部位置传感器和 MES 鼾声传感器。当鼾声传感器检测到鼾声后， Nightronic 会立即启动，并迅速探测到用户头部所在的位置，然后控制和启动充气操作，对应的气囊开始缓慢充气，并推动头部转动，直到你停止打鼾或者鼾声明显减小。为什么脖子转动就会停止打呼噜或使声音减小呢？原来在2010年以前， Nightronic 的研发团队就和德国汉堡大学的医学博士合作研究头部转动与低通气、呼吸暂停之间的关系。他们最终发现，当侧卧或者平躺状态下转动头部，鼾声会大幅的减轻甚至消失，因为这时上呼吸道内软组织之间的间隙增大了，气息变得通畅了。本着严谨的态度， Good Night 有了止鼾枕的出购之后，又对控制盒进行了上百次试验，才做到了对充气速度的严格控制，确保在止鼾的同时不会把人弄醒。当然，控制盒也是有噪音的，但是1米范围内噪音小于30分贝。树叶掉落的声音是10分贝，30分贝大概和轻声细语差不多级别，所以说还是棒棒哒。而且一觉好眠到天亮之后，通过专配的 APP， 你还可以查看睡眠数据记录，看看自己的打呼改善了没有。好了，春梦一刻值千金，别被呼噜误入心。懒科技公众号商城现在也上架了这款防呼利器，另一个关怀下父母也还是不错的，有兴趣的扫码了解更多哟。